哎呀妈呀！给你们看看我们外边，我去，狂风大雨，快回来回来！看这外边，哎呀妈呀！哎呦我去，风老大了！哎呦我去！哎，等会儿，我关你盆水。你关它干啥呀？进去吧，冷。哎呦我去，这雨这老大了。你别关它，关它干啥呀？多冷啊！进去。哎，关门儿，好冷。关不关门？哎，你看崩了我一身。那我说不让你出去，你非得伸出去。你干嘛呀？要吃饭啊？小猫猫吃饭去了。对呀，我看着它的碗，看它水，水还是有的。妈呀，这雨是真的大呀！我刚才都看那个树摇晃了。这不但是雨大，风也大呀。对呀。 2 hours later. 雨现在稍微停了一点啊，现在还在下着，比刚才小了。看看这大风，哎呦我妈呀，感觉像深秋了似的，老冷了。趁这个空档期上园子整点茼蒿来，一会儿做麻辣烫。哎呀妈呀，好冷啊！这园子里面都是水了。茼蒿在大南边呢。要这天也不知道吃啥呀，麻辣烫热乎的整点儿。哎呦我去，好嫩啊！看看这茼蒿都被风给刮倒了，刮歪了。摘点儿，再不吃就老了。这玩意儿真快，上几天还挺小呢，这两天有点快老了。哦哟，好冷好冷！哎呦我的妈呀！大风！哎呀，这窗子我都关上了，这又整开了，又风又刮开了。啊，看看，这是俺家的仓房，装点儿就是乱码七糟不用的杂物的。得把这茼蒿多清洗几遍，太脏了，都是老大泥巴。瞅这茼蒿，第一遍洗这水。做麻辣烫里放点木耳好吃，但屋里没有了，得上仓房取去。顶着雨去，不打伞费劲。木耳在这个袋里边呢，抓一把就行。这玩意儿可出数了，看就这么一小把就能出一大堆。我老公顶着雨儿倒脏水去了。我家脏水得往大南边倒，往近了倒的话招苍蝇。把这个炕给它烧一下子，烧一下锅，完了走一下炕，让炕暖和点儿。这天不烧炕的话凉，而且最主要是潮。潮啊，不好点呢。湿了。关键是苍蝇那儿烧雨了。还行，都上朝灯那走。做麻辣烫准备的主要食材就是丸儿，完了还有自己爱吃的配菜。我用的是白菜、金针菇，还有茼蒿，还有木耳。你看这木耳现在泡发一会儿了，就比刚才多点了，一会儿能更多。然后这边是苕粉。这玩意儿冰箱里没有葱了？哪有葱啊？昨天不就没了？我记得昨天没有吗？还剩点啊。这玩意儿不都用了吗？上园子里边薅点去。先切点葱姜蒜，一会儿做麻辣烫的时候爆锅用。这个呢是刚刚用温水稀释好的芝麻酱，给芝麻酱里来点生抽，又放了点蚝油进去，然后再放点白糖，放点鸡精，再来点醋，再给它搁了匀乎的。看看这么多芝麻酱。对了，又往麻辣烫里边放点干豆腐，我老公爱吃这玩意儿。给锅里来点油，
然后放入葱姜蒜，然后放入一块火锅底料，再高里一勺豆瓣酱，然后一起给它们炒香了，炒中红油。把这料炒好之后呢，倒入清水。这轱辘呢，再倒入一盒牛奶啊，牛奶放里边，我跟你说，麻辣烫味儿更香浓。把水烧开几分钟之后，把这个料渣子捞出来，然后把这个丸儿高里，因为丸儿最耐煮的。丸儿煮好以后呢，把这个蔬菜都高里边，家伙真不少了。再把这木耳也高里一半，放太多放不下。对了，别忘了放盐啊！刚才我又放了盐，我忘放盐了。我的食材多就得放盐。最后呢，再放入这苕粉，再煮个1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这个麻辣烫煮好以后呢，再淋上提前准备好的超级美味的小料，芝麻酱。刚才我又往麻辣烫里放了一袋方便。这个家庭版的麻辣烫一大盆子就做好了，超级实惠，关键是很健康，而且很好吃，而且是还便宜，经济实惠。你们就看看这小颜色做的咋样，像不像卖的那个麻辣烫吧？下雨天没啥干的，就是简简单单整个小麻辣烫，哎也能喝点儿。哎，我还是这个酒，我老公整2瓶啤的，我还整点白的。我不喝点干？一顿就喝2两半，1瓶1斤喝4顿。这麻辣烫呢有点辣，给我宝宝涮出来点儿，完了蘸这个蘸料吃。干啥呀？嘴咋的了？瞅瞅我宝这头发留的还这老长，喜欢长头发的。妈妈，我觉这也不辣呀。不辣吗？妈，这个矿泉水。对呀、给给你蘸的，怕你辣。那我喝一口。别喝了，哎呀妈，这大盆子你喝啥呀？你渴了拿水去来。爽筷子。妈做的好不好吃？好。要是在那个麻辣烫店这么一大盆子，不得5、60啊？太得了。在家做的话，成本也就20来块钱儿，反正比饭店，反正比麻辣烫店最少得便宜1倍以上。最主要的它是自己做的，你知道吧？干净卫生，而且还营养。妈妈，那好像可能挖伤了。是吧？其实你说有很多人说麻辣烫这玩意儿说的啊，什么没有营养、不健康什么，其实要自己做的话，你看里边除了青菜就木耳，再不就奶，再不就啥，你说有啥不健康的？没啥不健康的。用量好，你这个步骤齐全，那烫手你们子就烫透了。你们先吃吧，我拿个水来。拿啥呀？拿水啊。一般有的时候麻辣烫嘛，他们都不烫的不是特别太，对，这块有的麻辣烫烫的不是特别太熟。而且麻辣烫里边就是他们搁那种黄的麻辣面嘛，咱没搁，我搁了一点儿方便面。咦，妈，水呢？东边呢？东边那炕上没有啊？看哪有啊？没有啊。啊，咱你箱子里，箱子里，你那个奶箱子里，啊？搁奶箱子里呢。奶箱子里。哪箱子里放？好不好吃？我爱吃这里边的粉儿。你们不知道你们最愿意吃啥？我跟你说，其实我最愿意吃这里边的是粉儿。我也是最爱吃的那粉。哎呀。你那人的嘴巴子啥的。吃芝麻酱吃的。真没。我们来这1个多月了哈，我一次麻辣烫都没吃过。今天是馋了，
你说要是在那个县里呀、啥的，他点麻辣烫有外卖的方便，这他没有外卖，完了这里边就1、2家麻辣烫，我也不知道好不好吃，所以一直也没吃。对。你说年轻人嘛，这玩意儿可奇怪。你说虽然说这玩意儿说的什么，但是你要是隔一段时间不吃，停，我还得喝奶茶呢，这里面还没有奶茶呢。有你喜欢吃的麻辣烫，它没有我喜欢喝的奶茶，没有真正奶茶。没出。而且还没有就是那个蜜雪冰城的冰淇淋，还没有蜜雪冰城，什么都没有了。你好像在那说停，好像在跟我辩论呢，在这。妈妈。哎呦我去，我喜欢吃又打嗝，我喜欢吃有点结巴。我喜欢吃煎饼菇，又不喜欢吃煎饼菇，你知道为啥吗？又打嗝。为啥呀？因为打嗝。因为你吃煎饼菇打嗝。因为我一吃煎饼菇呢，容易卡喉了，你完又有一点出来了，我也不喜欢吃芹菜，因为也是煎饼菇那样的。因为你嚼不烂，其实，就是没嚼坏，没嚼碎。这玩意儿毕竟筋道嘛。吃麻辣烫吃的吃渴了，整了1瓣大西瓜过来，这在冰箱里冰镇的，一吃点麻辣烫配点西瓜，老爽了。对。好甜，还剩这么多，我和我宝宝都吃完了，剩这我老公包圆。哎呀，这小鸟亮场了。我老公是实力派，来走一口。哎，行了，咱们这期视频简单分享到这儿吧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你都会想我台词了。